各位同学，今天要和你们讲苹果的颜色变化啊。首先我们看看这个地方，这个是一个圆球，它本身是白的，白色的，那么它是有颜色的，不是纯白啊。那么最光的地方，素描叫做高光，第二个圈叫做浅色，第三个圈叫做中间色，第四个圈叫做深颜色，第五个圈叫做反光啊。这个苹果也是这样，第一个圈叫高光，第二个圈叫浅色，第三个中间，第四个深色，第五个是反光啊。通常我们称这个为五大四调，五种颜色的变化。那么红色的苹果，它的颜色叫做固有色，就是说本身的颜色是红色。那么这个柠檬呢，它的固有色是柠檬黄啊，中间一点的颜色。那么它的阴影和反光呢，叫做环境色，环境影响的。它的光源的地方，受光的地方叫光源色，受到光源的影响。那么它中间这个地方呢，影响最少，叫做固有色啊。五大色调，高光、浅色、中间色、深色、反光，光源色就是受光的地方，最光的，中间色是固有的地，固有色啊。那么环境就是反光的地方，叫环境色。这个苹果也是这样，这个圆球也是这样，这个梨也是这样啊，这个柠檬也是这样，它柠檬的黄呢占很少比例，它的这个地方呢叫环境的颜色，这个也是环境影响的。这个纸包饮品很明显啊，它的固有色是中间一点的颜色，是这个颜色啊，固有的色。那么受光的地方呢，比固有的颜色浅，这个呢是深一点的啊。我们理解一个苹果，它的色彩变化叫做色相变化。什么叫做色相变化呢？红色的苹果，人家浇的时候，浅的地方加多一点水，深的地方加一点黑，那这个完全错啊。我们浅的地方是不同的色相，就不同的色彩种类啊。例如这个梨啊，浅的地方是黄色，这个是浅绿啊，这个是草绿，在深绿还有草绿，带蓝的反光啊。山，五种不同的色相，色彩种类是不同的啊。那这个也是很明显了，阴影的地方是蓝色，紫的颜色也可以啊。那这个花的原理是很复杂，但是它的这个基本的原理还是照这个五大色调，三大块面，光源色、中间色、环境色，这个呢是色相变化，深的颜色、中间的颜色、浅的颜色慢慢变啊，这个色相变化。